传到了妖魔横行、人命如草芥的大唐王朝，而且一上来就遇到顶级大妖，还好，看样子是死的。不管怎样，先离开这再说。过来，扶我起来。我想起来了，我叫江月初，本是京城高官独女，奈何父亲一朝获罪，满门牵连，全家上下打入贱籍，发配边疆。而押送我们的官差，正是眼前这个半死不活的男人。他裴长青，龙缨道镇魔毒死对证。我知道你想跑，可你跑得掉吗？一个没有户籍录影的贱籍逃犯，就算侥幸活到下一座城镇，又能如何？是了，户籍录影在大唐相当于身份证，没有，连城门都进不去。若是你按我说的去做，事后我保你脱了剑指，还你自由身。算了，原主手无缚鸡之力，就算逃出去也是死，不如先听他的，再做打算。好。往哪走？往南。别跑了！这荒郊野岭的，你们要跑哪儿去？哼，很意外嘛！当真以为就凭几个不入流的镇魔卫，加上你一个区区对证，便能杀了我？不可能！方才那一刀，分明已经捅穿了这狐妖的心脏。除非这妖以半只脚踏入了冥谷之境。人生多苦厄，早些解脱，岂不美哉？不要！这才穿过来几分钟啊，我这绝对是最拉胯的穿越者！不要啊！检测到宿主强烈求生欲望，万妖屠戮系统绑定成功。宿主江月初，境界凡境，系统核心功能斩杀生物，可获得道行，消耗道行可夺取妖魔神通。这是金手指，可现在这金手指有何用？斩杀生物，获得道行。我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凡人，难道要去斩杀那头狐妖吗？等等，斩杀生物，获得道行。蝼蚁尚且贪生，你莫不是还想反抗？好比当车，抱歉。什么？什么？手在抖，身体还不适应，杀人！给我停下！
本以为人族还有几分同袍之意，倒不想竟是这般凉薄，杀个将死之人，你以为这样本座就会放过你？击杀文贤境生物，获得其道行20年。道德、良知，死人才讲那些东西。我没有任何罪恶感，这是我唯一的生计。10年道行，全部灌入。找死！我不懂刀法，我有20年道行。我死！击杀文贤境生物，获得其道行100年。检测到未收录妖物，是否消耗道行收录？检测到未收录妖物，是否消耗道行收录？收录。收录。成功魔引虎山神，获得妖物馈赠。获得武学猛虎快刀圆碗。这才是金手指的正确用法，不仅伤势痊愈，还白得了一门圆满级刀法。文贤初境，这世界的修炼等级吗？算了，活下来就好。抱歉，借你命一用。若有来日，我杀够了妖魔，攒够了道行，说不定能想办法为你重塑肉身，还你一命。当然，你也别抱太大希望，毕竟这操蛋的世道，我也只能先顾好我自己了。这荒郊野岭的，能入土为安，不错了。不伦不类，但这身皮至少能唬人，总比穿着囚服当活靶子强。这里是大唐陇右道，民风彪悍，妖魔横行。我有金手指，杀妖就能变强，生存不是问题，问题是户籍。没有户籍就是黑户，没有路引就是流民。进不了城，住不了店。裴长青死了，谁给我削剑戟？难道我要当一辈子野人？敢问可是镇魔司的大人当面？靠，怕什么来什么。大人，您是唯一的希望了。我等若去府城搬兵，少说也要10天半月，到时候上盘村怕是早已鸡犬不留。去个屁！疯了才会去。是在下唐突了。镇魔司的大人哪怕是路过，
也不该为这点小事停留。操，真他妈烦！这破世道，连去都让人觉得像是在犯罪。说说情况。大人，您答应了。废话那么多做甚？带路。狼妖约有7、8头，为首的自称青面狼君，一开灵智，能吐人言，寻常刀剑难伤。我门中好手一个照面就被撕碎，怕是已入文贤境。又是文贤境，那虎妖也是文贤境。我有25年道行圆满级刀法，同境界未必不能一战。只要不是越级打怪，这把我。这就是妖魔乱世，人如草芥，命如蝼蚁。这不是昨天那群丧家之犬吗？怎么，嫌命长又回来送死？畜生，图我乡亲，今日便与你拼了！畜生。怎么，人能吃猪羊，狼就不能吃人了？尔等口中所谓的乡亲，在我看来，与那圈里的牲口并无二产，不过是血食罢了。镇魔司，青面郎君，是。很好，杀一头会说人话的畜生，算是值了。你若不是穿着这身皮，我也懒得废话。杀了他！你说的对，弱肉强食，天经地义。只不过，今天你才是那头待宰的牲口。我以为你刚刚说的头头是道，显然很认可这个道理。现在却为何如此恼怒？你找死！
大人退后，我来拖住他。操！白天刚斩了一头铜镜的狐妖，身体还没恢复过来，这狼妖的力气竟然这么大，老子绝不能死在这儿！宿主江月初剩余道行152年。152年道行，给我全部灌进去！第1年，你只是一只瘦弱的幼虎，被洪水冲走。第10年，你趴在瀑布旁，看着一只白猿读书。第30年，你已长成猛虎，手持长刀。第50年，你提刀杀入财主家。第100年，你站在山巅俯瞰人间，风吹过身。虎山神染珠成功，获得神通虎煞血费，消耗气血可瞬间培训，获得天赋银法天烧法威力大增，后杀血费。你究竟是人是妖？怎么可能瞬间恢复？这一刀比刚才还凶，你他妈玩我呢？击杀文贤境生物，获得道行75年，差点把你忘了。击杀小妖，获得30年，击杀小妖，获得30年道行。击杀小妖，获得30年道行。境界提升了，还多了一门身法类的拳法，200年道行。不过那些小妖没掉落技能，看来金手指也挑食。大人再生之恩，广武县百姓没齿难忘。不知大人接下来……走了。大人，不如回县城休整一番。您这衣衫……上辈子光膀子打球习惯了，忘了现在是女的。去县城能打探消息，还能换身衣服。我现在实力大涨，去接县城能奈我何？带路。这就是妖魔乱世下的县城吗？连空气里都透露着一股绝望的味道。备好热水、干净衣物、酒菜，这就是自家小姐，好生伺候，不得怠慢。是。在下还要去县尊那里复命，大人且在此歇息，有任何需要尽管吩咐。爽，这张脸长得不错，就是这身材平平无奇，也就是个包子大小。跑跳起来倒是方便，不过这腿好像比记忆里长了。练武还能长高？户籍是个大问题。还有，我爹到底犯了什么罪？若是普通流放，该由刑部差役押送；若是重犯，该由兵部接手。为什么偏偏是镇魔司？镇魔司的人手什么时候这么宽裕了？难道说……妈的，本以为只是简单的生存游戏，现在看来，这原生的背景全是坑啊！这开局真难。唉。大将军，兰州急报，半月前金城县6村被屠，无一活口。妖气如何？妖气冲霄3日不散。幸存兵士回报，那妖物剑气纵横，自称黑衣剑仙。剑仙，这年头妖魔的口气倒是越来越大了。3日不散，已入冥谷。冥谷境，筋骨齐鸣，神通自生，那可是大妖。点一队人马，
你与许年亲自去一趟。遵命。对了，裴长青押送的那批犯人到哪儿了？安角城，昨日便该到广武县了。广武离金城县不远，希望裴长青那小子运气好点，别一头撞上。大将军，属下有一事不明，江家一案早已定性，为何要动用镇魔司亲自押送？你觉得是为什么？属下不知。那就不要问。江月初啊，江月初，你想个屁呀！想东想西能想出花来，不如加点。宿主江月初已收录虎山神染珠青面郎君魔影，剩余道行200年。200年道行怎么花？继续怼虎山神，万一是个无底洞卡在半路咋办？还是雨露均沾，把狼妖也升上去。狼妖底子薄，升级肯定便宜。多个技能多条路，稳妥起见，求广。青面郎君，给我加点。第1年，你被兄弟欺负；第10年，你发现吃人能够变强；第40年，你师父上位，自封青面郎君；第70年，你遇到了瓶颈，寻找突破。消耗80年道行，青面郎君染珠成功，获得武学青崖回影无煞，获得天赋狼行千年，身法速度大幅提升，剩余道行120年。境界怎么还在文贤后级？我还以为收录升级就能长经验呢。这波系统到底怎么算的？原神的记忆里全是诗词歌赋，对武道一窍不通，烦死了。明天问问陈清源吧，那个老小子看着挺懂行的。睡觉。大人昨夜休息可好？还行。上盘村之事已向县尊禀明，只说是飞鹰门侥幸剿灭，并未提及大人。上当。大人，这就要走了？公务在身，耽搁不了。还有一事。大人请讲。你这儿有没有什么关于武道的书？武道的书？难道大人要看我飞鹰门的绝学？可是那些庄稼把式哪入得了镇魔司的眼？难道是想参考民间武学？大人说笑了，我门中只有些粗浅功夫。飞鹰13爪、迎风刀法，都是些难登大雅之堂的玩意儿。大哥，你想多了。我是真菜鸟，连境界咋划分都不知道。但我不能明说呀，这一说不就露馅了吗？得编个高大上的理由。我最近隐隐觉得要破境了。破境？这么年轻就要再次破境，这修为得有多深不可测？只是根基打得太快，恐有疏漏。万丈高楼平地起，地基不稳，楼塌得快。我需要一些最粗浅的武学总纲，查漏补缺，返璞归真。你可明白？不愧是镇魔司的大人，只有真正有望登顶的强者，才会如此重视根基，返璞归真。高，实在是高。明白，在下明白了。大人稍待，在下这就去取。大人，此书乃兵部与国子监编撰，从梵境到文贤名古，详尽阐述气血搬运、妖物辨识。新手指导手册，还是官方正版的。这下终于能看懂说明书了。多谢，能为大人效劳是荣幸。大人此次前来，可是为了金城县的事儿。金城县？什么金城县？但我不能问，问了就是不懂行了。昏头了，镇魔司办案可是机密，乱打听是要掉脑袋的。在下多嘴，绝无打探之意。半月前金平县6村被屠，鸡犬不留，难民逃到广武县，人心惶惶啊！都在传大人会来查办，在下只是随口一问。 6个村子，鸡犬不留。看来这世道比我想象的还要乱。金城县离这儿不远，不该问的别问。走了。
好险，这位大人的气场太强了。凡境熬炼筋骨，文弦搬动气血，力挺淬炼我现在是文弦后期，离名谷只差一步。但这书上说，突破名谷需要海量资源，或者以妖魔血肉为引。看来我是注定要斩妖除魔了。要是真能进这魔司就好了。朝廷发俸禄，天下妖魔任我杀，还不用担心黑户问题。可惜啊，现在只能当个无证游侠。这姑娘长得俊俏，可惜脑子不好。大家都往外跑，她怎么往里冲？老丈，京城还有多远？京城不远了，再走10几里路就到了。姑娘，你这是要去京城？嗯。姑娘，听老汉一句劝，去不得啊！那里有大妖，一夜之间6个村子全没了，鸡犬不留，连县太爷都弃了官印，带着家眷跑路了。你这细皮嫩肉的进去，那是给妖魔送菜呀！连县令都跑了，大唐律令弃官而逃可是死罪，还要祸及3族。这妖物得有多恐怖，能把一个读书人逼到这份上？这副本难度有点超纲啊！富贵险中求，来都来了，先去看看情况。要是实在打不过，我有狼行千里的天赋，跑路应该没问题。这是猪妖。父亲也太不够意思了，自己烧痛快了，咱们连块人屁都没沾到。就是那些死掉的两脚羊，肉都凉了，吃活的才叫痛快。眼神找死！人呢？在你后面。人呢？在你后面。跑什么？现在轮到你了。饶命！我爹是名古大妖，你杀了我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名古啊！击杀文贤境生物乘2，获得道行60年。60年道行，连个技能都不报，果然是废物。不过这种碾压的感觉真爽。多谢女侠救命之恩。行了，赶紧走吧。突破名谷需要妖魔血肉为引，这玩意儿难道要生吃，还是像炼丹一样？不管了，本着不浪费的原则，先打包带走。老丈，借根绳子。去。许哥，喝点水。这赤铜驹脚程就是快，再有3日就到京城了。快有什么用？妖魔杀人的速度可比咱们快多了。走吧，早一日到，兴许还能多救几个人。前面就是京城县了，保险起见，今晚先在这破庙歇息一晚，提升一下实力再进城。宿主江月初，剩余道行180年。继续提升虎山神，我倒要看看能到什么地步。消耗180年道行。虎山神点睛成功，获得神通妖化虎山神，消耗气血，短暂半妖化。妖化变成母老虎，试试。好
好强的力量，感觉能一拳打爆这堵墙。但是好痛，心脏像被黑洞吞噬，气血在疯狂流失，再这样下去会被抽干。停！操，强是强，但副作用太大了，这简直是拿命在开挂。不到万不得已，绝对不能用。气血亏空，我的前胸贴后背，光吃干粮也不管用啊。猪妖也是猪吧？管他娘的，饿死了还挑什么？腥膻味重，口感粗糙，差评。大补啊，气血回得好快。不对劲，这不仅仅是回血，还在增长修为上限。斩妖得道行，吃肉长气血，这简直是完美的闭环。只要能变强，这点腥膻味算什么？2头文弦进猪腰下肚，气血奔腾如江河，感觉快要摸到冥古境的门槛了。走了，老兄，上班了。吃饱喝足该动弹了，不然真成猪了。走，出发京城县。这味儿太冲了，闻习惯就好了。分头搜，3人1组，发现异状立刻发信号，别逞强。徐哥，这妖物图什么？屠村占城又不吃，想占山为王？别猜妖魔的心思，猜来猜去，就2个字儿：寻死。畜生！黑衣剑仙，畜生！本想来找我儿，没想到还真是镇魔司。我不在乎你的儿子，现在松开他，我会让你死得好受些。看来我那2个不成器的儿子已经凶多吉少了。都别过来！刘晨，带人撤，回凉州府禀报，此妖非我等能敌。想来便来，想走便走，真当我诛仙是泥捏的？这是神通，万中无一的天赋神通。学人执剑久了，倒忘了我是个吃人的畜生。畜生！人欲刀，
曾想过今日？是你杀了我儿！猛虎快刀，无上！好硬，这就是天赋神通，连无上刀法都看不懂。原来是你！今日我要将你碎尸万段！给我起来！徐大人！肌肉夹住刀锋，拔不出来。这猪皮是有多厚？徐大人，这带着弟兄们，这没办法了，只能用那个了。妖幻虎山神，给我出来！什么东西？妖？不，比妖还凶！气血燃烧太快，必须速战速决。杀你的东西！饶了！发生了什么？凝骨大妖被秒了！击杀凝骨净生物，获得道行350年。检测到未收录妖物，是否收录？是。还是没有。回陛下，派出去的人都回来了，还是没有消息。奴才听闻太后娘娘近来身子大安，常在佛堂祈福。她倒是清闲。太后娘娘能有今日，全仰仗陛下人心。够了，传朕旨意，继续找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又穿越了，这是哪儿？还好面板还在，人没换，不过浑身无力。这是哪儿？醒了，你是？别急着动，我叫卫青，这里是凉州府。凉州？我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是镇魔司把你送回来的，你气血亏空太厉害，昏迷了整整5天。若不是底子好，等等，镇魔司？我操！老子假扮官差的身份不会暴露了吧？完了完了，自投罗网啊！玉门关守军回报，看见一座山长腿跑了。张掖黑河倒流3日，死鱼漂满，腥抽百里。还有呢？刘晨，那头猪妖究竟是怎么死的？那个女子又是怎么回事？属下也不知那是什么手段。他身后有血色虎影，刀法刚猛，但真正致命的是最后。
诛杀之气比妖物更甚，一拳秒杀名古大妖，闻所未闻。这是何等邪功？莫不是妖物伪装的？我来诊治过，确是人族，绝无妖气。够了，京城县之事到此为止。那女子的身份，我自有决断。都退下。江家。良药苦口，这是雪参和百年黄金熬的。雪参、黄金，听着就贵啊！镇魔司这么有钱吗？还是最后的晚餐？灰姑娘，这里是镇魔司的后院。我操！镇魔司大本营，我这是掉进狼窝里的哈士奇啊！万一暴露，直接炖了。多谢姑娘，不知救我的大人们，我想当面感谢他们。他们有公务，你安心养伤。我兄长吩咐要好生照看你。兄长？何方神圣？兄长，这眼神，感觉像被剥光了，看个透彻。大哥，你别这么看我，慌啊！江勋之女，江月初。裴长青下落不明，唯独你留了下来。你想如何？私自脱逃，罪加一等，按律当斩。不过你斩杀名古大妖，救下镇魔卫，功过相抵。两个选择：第一，押送回京，交给刑部慢慢查；第二，加入镇魔司，过往一笔勾销。镇魔司为你提供庇护，这还用选？解决户籍还能名正言顺斩妖刷经验，简直是带薪练级呀！天底下还有这好事？镇魔司俸禄优厚，功勋……好，你说什么？我选择加入镇魔司。既然如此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正九品镇魔卫，月俸5两，米3段，肉10斤，伤有抚恤，死有追封。9品官差，月入5两，还有编制，这波血赚。你父亲江训一案牵连甚广，以你现在的实力，切勿以卵击石。欲伐参天大木，必先利其器。大人教诲，月初谨记。懂了，我现在太菜，别去送。裴长青祖籍广武，算是落叶归根。宿主江月初，境界文贤圆满，武学猛虎快刀无上，青崖回影无上，血石功圆满，胜于道行120年，已收录朱焰魔影。血石功，吞噬妖魔血肉，转化为自身气血，补益根基。啊，难怪之前吃猪肉升级了，有了这个被动技能，吃妖肉再也没有副作用，效率翻倍。这简直是为我量身定做的。只要有妖魔杀，有妖魔吃，名古，甚至名古之上。你笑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只是想到能为镇魔司效力，心中欢喜。行了，喝粥吧，加了鹿茸枸杞。这是你的腰牌和官服，以后在大唐境内畅通无阻。折腾这么久，终于拿到这块护身符了，以后我也是有身份的人了。镇魔卫江月初上线。你这皮肤底子真好，就是太不爱惜了。等你伤好了，带你去买胭脂水粉。等你站稳脚跟，给你寻个好亲事。嫁人？我想娶老婆呀！要是还是爷们儿多好。掌醒杀人剑，醉卧美人膝。现在这错位感真让人烦躁。粥很好喝，气色好多了，该挣回药钱了。去镇魔司报道，该走的流程有人带你。是，大人。兄长，他伤还没好利索呢。死不了。
这才是我嘛。这是我求的平安符，贴身放好，万事小心。魏姑娘，女子若是一辈子不嫁人，会如何？若不想嫁便不嫁，靠自己一样能活得很好。再说，等你官做大了，还能学安乐公主，养几个面首呢。这姑娘真敢说，不过听着不错。姓名：江月初。年龄：18。入了镇魔司，以前的事就过去了。九品镇魔卫，杀文贤妖物得10点功勋，名鼓100点，积攒100点可晋升8品对正。杀一头名鼓就能升官，这晋升路线挺清晰啊。这是告身文书，收好。从今天起，你是玄字营镇魔卫，出去吧，你的队正在外面等你。外面有人？刚才进来明明没看见啊。怎么是这位祖宗？为何只说来了个新人，没说来的是这尊啥神啊？在下江月初。刘晨，我乃玄字营对正刘晨。刘对正。镇魔司之权高于百官，重于王法。上斩奸佞，下诛妖邪，先斩后奏，皇权特许。这便是镇魔司的底气吗？除了皇城总司，大唐15道各设一都司，下设天地玄黄4营。皇字营是耳目，负责情报勘探；弟子营是护卫，负责巡查驻防。而咱们玄字营，只有当皇字营发现妖迹，弟子营无法处理时，才由我们出手。我们的职责只有一个：斩妖除魔。好极了，不用巡街，不用站岗，不用处理鸡毛蒜皮，上班就是刷怪，绩效全看击杀数，这简直是为我量身定做的练级点。平日里只需待命，若想去演武场或藏书谷，也无人会管。明白。那天字营呢？那不是我等该想的地方。能入天字营的，无一不是人中龙凤，起步就是从6品。咱们陇域道满打满算，也就10几人。他们面对的是最恐怖的大妖。不过以他一拳击杀名古大妖的战绩，或许未来真有机会。若你能斩杀妖王，或许便能入其中。妖王吗？哪儿来的细皮嫩肉的小姑娘？这是走了谁的后门？这位是江月初，今日起便是我玄字营的弟兄。咱们玄字营什么时候改招女娃娃了？莫不是怕咱们阳气太重，找个姑娘来调和调和？闭嘴！镇魔司招人素来严苛，是女子又如何？那位闻名天下的右镇魔使大人，也是女子之身。哼，那位大人斩大妖如屠狗，万妖闻之胆寒。可眼前这位，他算什么东西？他算什么东西？也能与那位相比？刘队长，我老赵没别的意思，咱们弟兄哪个不是死人堆里爬出来的？这小娘们细皮嫩肉，让她跟着去拼命，是去送死，还是拖累咱们？住口！不服？不服！这是要打？老赵可是文贤中境的好手，一手劈山拳。小姑娘年轻气盛，可惜眼神不太好。
么鬼动静？哪个够势的把房子拆了？发生了什么事？徐大人，弟兄们平日切磋惯了，一时没收住手，惊扰大人不算什么事儿。哦，魏大人说的女子，便是她。啊！难怪手段如此狠辣，原来是魏大将军亲自点头的人。正是这位江姑娘。镇魔司不问出身，只看手段。魏大人既看中你，想必有过人之处，莫要荒废了。多谢大人教诲。毁坏公物，照价赔偿。这根柱子的修缮费用，从他们2个的月俸里扣。得，上班第1天就被扣钱，早知如此，还不如把他往地上摔。此乃血钱丹，用妖魔血肉辅以灵药提炼，对名古境武者都有精进积血之效。9品镇魔卫1月1瓶。按理说，新人可去藏书阁领一本基础斩妖武学，可我看你刀法已自成一道，那些基础武学想必对你也没什么大用。我有几斤几两，我自己清楚。若没有金手指，练到猴年马月去。既然能开挂，何必费劲钻研？吃饱了撑的。真的假的？魏大人会亲自过问一个新人的事？千真万确。当日我听到徐大人亲口说的，难不成是哪家大人物的千金下来历练的？历练？跑咱们镇魔司历练，嫌命长了？该不会是个太监吧？操！吓老子一跳！他刚刚是不是看我了？看你，看你长得丑吗？赶紧吃你的豆子吧！江姐，那日是我赵虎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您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一般见识。嘿嘿。先坐。甘州张掖郡半月前黑河倒流3日，河水腥臭，鱼虾死绝。司礼先前派了黄自营的一队弟兄前去勘察，可如今没了音讯。头儿，司礼就派咱们1队人去。刘队，不是我老王长他人志气，连对方是什么东西、什么敬畏都不知道，就这么一头撞过去。司礼这是让咱们去送死不成？如今都司人手捉襟见肘，各路妖患喷发，大妖出没之地需要镇压，州府要地需要巡查，咱们不去，谁去？妖魔越多，意味着我能斩获的道行越多，道行越多，实力提升越快。这乱世，正因为无能为力，所以才更不能让无能为力成为事实。张掖的百姓等死，黄自营的兄弟尸骨未寒，咱们就坐在这儿唉声叹气。头儿，我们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总得知道对方是个什么玩意儿吧？什么时候出发？既然要去，宜早不宜迟，在这里干耗着，妖魔也不会自己死掉。明日一早卯时出发，都回去准备吧。此去张掖路途遥远，备足干粮、伤药，还有，记得给家里留封信。母后，儿臣新得了几块上好的端砚，特来献给母后。不必了，哀家如今礼佛诵经，早已不用这些。倒是你整日斗鸡走狗，可有半点长进？母后，您又不是不知道儿臣……儿臣什么？如今是个闲散王爷，无权无势，便可自甘堕落了。当年若不是为了他，这大唐江山本该是你的。母后，慎言。退下吧。进来。娘娘，江心之女江月初非但未死，如今已成了陇夷道镇魔司的人。怎么可能？裴长青呢？裴长青及其麾下一队精锐尽数失踪，据说遭遇了大妖。裴长青是文贤境武者，
遭遇大妖连个消息都传不回，那江月初一个弱女子凭什么活下来？镇魔司不仅不查她，反而招她入伍。江月初，那个平日里只知读诗作画、见人脸红的怯懦丫头，在那等必死之局中存活，还能让镇魔司破格录用，看来她藏得很深啊。哼，好一个江月初！如此隐忍，究竟所谋哪般？可还习惯？还行。我这是废什么话？这可是一拳打死名古大妖的主，怕是跑死这几匹马，他都不会累。那日京城县出刀的那个，后来怎么样了？你说的是许大人？嗯，废了。大人想让他做个文书，安稳度日，可他不愿意。前几日已经辞官还乡了。那把刀？什么？没什么。去。我操，这也太臭了！都忍着点儿。仔细查探，看看有没有线索。只有恶臭，却无妖气残留，要么是妖物手段高明，要么另有隐情。这些百姓还没跑，这种水喝了还能活？他娘的疯了不成？老赵，你不要命了？这水喝了会死人的。不喝这个喝什么？喝了兴许是慢慢死，不喝不出几日便得渴死。你来选。多谢老丈配合。不是我不配合，半月前河水倒流3日之后变成了这副鬼物样，8成是龙王爷发怒了。龙王？此话怎讲？地里的水是龙王爷赏的。各村各镇都供奉龙王爷香火，不敢懈怠。那之前可有一对和我等着装相似的人来过？好像是有这么几个人，问过几句话，便顺着河岸往上游去了。多谢老丈。都说说吧，怎么看？还能怎么看？那所谓的龙王爷，10有8九便是盘踞此地的妖物。如今这般光景，怕是妖物出了变故。呸！什么狗屁龙王爷，不过是头占着水脉的畜生。依我看，直接杀过去剁了他的脑袋。剁了脑袋？你知道他在哪儿？什么境界？黄子营的人死不见尸，你当是闹着玩的？你，赵虎，行了，与其凭空猜测，不如去上游一探究竟。所有人上马！他娘的，这鬼地方连个活物都没有！闭嘴！头儿不对劲儿，黄子营最擅长留记号，这一路却连个屁都没看见。难道那个老汉在说谎？源头是干净的，那这满河污水从何而来？分头找。能看出也是精心修过的寺庙，为何砸了神像？别跑！小兔崽子，给老子站住！哎呀，还他娘的咬老子！别怕，我们不是坏人，是镇魔司的人来查黑河的事儿。
这孩子显然知道些什么。江姑娘，你看，要不你去问问我？我们这帮粗人，别说小孩，耗子见了都绕道走。我是女的没错，可上辈子我是个爷们儿啊！让我砍妖我不眨眼，让我哄小孩，这不是要我命吗？别怕，我们不会伤害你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阿水。阿水，你也是镇魔司的人，这么好看的姐姐，怎么会跟这些凶神恶煞的人是一伙儿的？姐姐，你们也是来抓龙王爷的吗？龙王爷。这里供奉的便是你说的龙王爷？以前是的，可是现在龙王爷不在这里了。那他在哪儿？我也不知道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仔细说说。哼，你别吓着人家孩子。阿水，你慢慢说，别怕。以前的龙王爷每年都要一对童男童女当祭品，现在的龙王爷来了之后，打跑了以前那个，就再也没要过。那还不是一丘之貉？有，现在的龙王爷好多了。那后来呢？龙王爷什么都好，就是太孤单了。他想要个孩子。妖物生子常有，可这听着怎么不对劲？村长家的杏儿姐，有一回去河里洗澡，回来之后肚子就大了。隔空取物听过，隔水播种，这他娘的是什么神通？村长请了道士来看，说是怀了妖胎。村长气晕了，带着人要砸了龙王庙。那后来呢？那姑娘，杏儿姐姐死活要生下来，被村里人骂不知廉耻。最后，族老做主把她装进猪笼成河了。所以黑河就变成了现在这样。杏儿姐姐死后的第二天，龙王大怒，河水倒流3日，然后就变得又腥又臭，鱼也全死了。那你呢？为什么会在这里？龙王爷心善，把贡饼分给我吃。他只是太想当爹了。杏儿姐死了，孩子也没了，他才发脾气的。怪爷姐姐，你们能不能放过龙王爷？他已经很可怜了。可怜？那些喝臭水等死的百姓就不可怜了？黄子颖死去的弟兄就不可怜了？一码归一码，妖就是妖，害了人就该杀。你怎么看？职责所在，自然该杀。坏人，你们都是坏人！你让她走吧。本以为女子心软，没想到竟如此果决。镇魔司只有一条规则：斩妖除魔。他娘的！早知道刚才就该多问那小丫头几句。黄子英的下落还没着落呢。若不是你猴急，人家能跑吗？行了，孩童之言不可全信。既然事关村子，那就去村里查。女子怀妖胎被陈塘这种丑事，稍微打听便知。都收拾一下，走吧。爹，他们又来了！爹，
镇魔司的官皮往村里来了！来了就来了，怕什么？万一查出蛛丝马迹，查到什么？咱们行得正，坐得端。那畜生要童男童女时，镇魔司在哪儿？咱们啃树皮时，镇魔司在哪儿？为了活命，自己想办法，何错之有？只是苦了你妹妹，谁能想到那妖物竟有那般邪门手段？爹，他们进村了。不对劲。几位官爷风尘仆仆，想必是为黑河一事而来。你是何人？老汉便是这黑水村的村正，姓张。我等奉命调查黑河异变，顺便找几个人。官爷，屋里请。不必了，只问几句话。半月前，可有一对和我等着装相似的人来过？有，也是问了几句，便去找那作祟妖魔，再没见着。他们可曾说过要去何处抓妖？说了，说那妖物就在黑河里。黑河延绵百里，妖物在河里，怎么找？我们在上游龙王庙见过一个叫阿水的女童，她说村里有个叫杏儿的姑娘怀了妖胎，被沉塘，可有此事？家门不幸啊！那杏儿便是我那苦命女儿，被妖魔迷了心窍，不清不白怀上妖胎，村里人戳脊梁骨，骂不知廉耻，我气呀！把他关柴房3天3夜，他宁愿饿死，也要护着孽种。最后祖老做主，为了不招灾祸，我亲手把他装进猪笼，沉了河。他毁了我女儿，毁了张家名声，又断了全村活路。我们一村子老小只能活活等死啊！求求官爷，杀了那畜生！老张，先起来。那妖物藏在水底，我等不善水性。官爷放心，那畜生是个痴情种。我那苦命女儿曾在村西头回水湾，她常去那里徘徊，只要设伏，定能等到她。黄子莹一定也是循着线索去了回水湾，那妖物10有8九就在那里。我知道了，即刻出发，前往回水湾。多谢官爷，老汉去准备酒肉。酒肉不必了，斩妖除魔是职责，不必言谢。不过，杏儿虽因妖而死，尔等动用私刑陈塘，乃大唐律法不容。了结妖物后，我会如实上报县衙，该当何罪，自有朝廷公断。好自为之。就。镇魔司的靴子是咱们的人。撤！这玄铁横刀竟被硬生生折断。是黄子莹对证王显的刀，文贤后进的高手，竟然……那咱们现在怎么办？等，既然是在这儿出事，那妖物定会现身。所有人后退10丈隐蔽，刀出鞘含丹药，
一有动静立刻动手。杏儿，我给你带了吃的。你怎么还不醒？妖物多情，何其荒诞！但无论如何，今日必须斩杀此料。动手！文贤境也配来讨伐本座？小心！皮粗肉厚，力大无穷，还能控水，硬碰硬是找死。赵姑娘，小心！宿主江月初，剩余道行120年，开始消耗道行妖化，90年、60年、30年0，妖化成功。那是什么？这他娘的，到底谁才是妖魔？召唤血虎之力，向冥谷大妖死！冥谷大妖一刀没了。击杀冥谷境生物，获得其道行420年。
击杀冥谷境生物，获得其道行420年。没有收入提示。这鲶鱼精好歹也是冥谷精，还能控水，怎么连收录资格都没有？难道是百妖谱嘴刁，看不上水产？等等，血石宫，但这么多人看着。江姐，您没事吧？没事。这妖物的尸首如何处理？按规矩，若方便，需完整运回都司府库。妖魔身上不少东西都是炼丹制器的材料。那若是不方便呢？便只能取下妖丹、筋骨等紧要部分，其余的就地抛弃。江姑娘，你居功至伟，但这妖尸处理起来麻烦，不如劳烦你留下来善后。刘队长，你说啥呢？这等粗活怎能劳烦江姐？江姐，您歇着，我来。这小子平时挺质量，怎么关键时刻这么没眼力劲？都愣着干嘛？没听见刘队长的话吗？赶紧的，搭把手，把伤员抬到干净地方去。血石宫，开！怎么感觉自己越来越像个妖魔了？好强的气血，这便是文显境与冥谷境的壁垒吗？不许常人水滴石穿，耽误我要大罢血红！给老子开！不够，还不够，裂了，壁垒裂了，再来！恭喜宿主突破，已达冥谷之境。乖乖，连骨头都换没了。这血石宫简直是杀人越货必备神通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对人使。江月初啊，江月初，你还是个人吗？可以了。这妖物的尸首呢？什么都没有。都愣着干什么？将这些东西收好。头儿，那黑水村的事儿，妖物已除，此事便算告一段落。至于动用私刑一事，我会如实上报，自有县衙处理。若是事事皆要镇魔司亲委，那还要这官府作甚？
江姑娘，多谢。功劳定如实上报，赏赐定不少。18岁女子之身斩杀名古大妖，这般功绩，怕是晋升文书几十日便下。姑娘前途不可限量，日后还望多多指教。若无他事，告辞。宿主江月初，境界名古出境，道行420年，已收录虎山神、青面郎君、朱燕。420年，穿越以来最大一笔巨款，充了这么久，乍然暴富。冷静。钱要花在刀刃上。虎山神主攻法猛虎快刀，青面郎君青牙回影，诡谲但不够强力。朱燕血石功辅助御天，但杀伐之力才是重中之重。提升虎山神。虎山神天成，此妖已真至完美，浑然天成，可短暂将其妖影化虚为实，照之对比。猛虎快刀晋升至名古劲武学，虎啸镇魔刀精通。化虚为实，以后对敌除了妖化，又多了一个堪比名古大妖的帮手，简直离谱。精通？不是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氪金无数，抽了无数个满命角色，结果天赋技能还不是满的。这合理吗？武学境界入门、精通、小成、大成、圆满、无上，先前2门都是无上，如今这虎啸镇魔刀威力虽强，境界却只是精通，这算什么？罢了，威力却是强了许多，但这精通哪怕有银法天手，练到小成也要几十年。可这没有外力，就是个废物。操！宿主境界已达名古，可耗费道行，直接灌注武学，提升其境界。还能这样？13年，连个小都挺不见。不过，这倒是个新路子，只要能杀妖，道行总会有的。无上之上，又是什么？蚊子在想，也是肉，灌注虎啸镇魔刀。唉，果然。罢了，睡觉。张姑娘，你在吗？刘队长，有事？徐大人找你。徐大人。那个偏将，徐大人统管玄字营大小事务，你斩杀名古大妖的功劳，已报司里批下来了。你如今已是8品对证，按规矩，新进对证都要去见他听些训示。啊，我升官了？我连1个月工资都没拿过，这个月工资按9品发还是按8品发？徐大人名讳徐长风，京城将门世家。其父是左骁卫大将军，自幼天赋出众，纯阳宫高人指点，15文贤，21名古，如今不到30，怕是已经半步成丹了。半步成丹？不到30，半步成丹。若无摆妖谱，我连人家车尾灯都看不见。人比人，气死人！徐大人性子冷，不喜言笑，也不与旁人打听家事。待会儿见了大人，莫要紧张，问什么答什么。
切记莫要多嘴。明白，不就是见领导吗？少说话，多点头，这套流程我熟。大人，江月初带到。进来。卑职江月初，见过许上峰大人。抬起头来。这家伙很强，若不动用底牌，我撑不过一招。江月初，你可知本将为何要见你？卑职不知。按理玄字营不收女子，你是第一个，为何看中你？想必你有过人之处。金城轰杀猪妖，黑河斩了水怪，2次出手皆是名古大妖，干脆利落。我很好奇，你这一身本事从何而来？家传。家传？据我所知，你父江勋乃文官，手无缚鸡之力。你这刚猛霸道的刀法从何而来？家母所传。哦，那你母亲师曾何人？卑职不知。家母早亡，许多事未曾说起。罢了，这是你的告身：8品对正，月俸10两，米50，肉20斤，另配独立小院。月俸10两，翻倍了，发财了！多谢大人。不必谢我，这是你应得的。镇魔司不养闲人，也不养废物，你的本事配得上这个位子。哦，对了，如今人手不足，你手下的人都是新招募的江湖刺头，能不能让他们服你，看你自己本事。刺头？卑职明白。下去吧，去账房领这个月的俸禄，再去寻你队里的人。是。江家。如何？大人没为难你吧？还好。那就好。徐大人虽然性子冷，人还是不错的。刘队长，以后怕是不能再叫你队长了。你我同级，以后便以姓名相称吧。这才几天，或许用不了多久，我就得反过来叫你大人。走吧，带你去账房。你怎么知道我要去账房？今天才初10，还没到发疯日吧？这你有所不知，这是司里规矩，凡晋升者当日可去账房直取一笔与新职月俸等额的升官钱，纯当彩头，不算在月俸里。嚯，还有这好事！原来如此，那便有劳了。徐大人虽冷，但赏罚分明。至于你手下那队人，我倒是听人说过。我手下那队人，怎么了？麻烦倒谈不上，只是不好管。司里缺人，招了不少江湖刺头，桀骜不驯，不守规矩。哦，值得留心的有3个。第一个，刘科，落雁山庄庄主私生子，天赋出众，20出头入文贤，但心高气傲，来这是为了赌气证明自己，背景深厚。若是在你手下出事，会有麻烦。豪门弃子，明白了。另外2个呢？第2个，陈通，老江湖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得罪仇家走投无路才来的，性子暴躁，只认拳头，不认官事。这个好办，打到服为止。第3个，法号不见，金刚寺出来的。和尚也来镇魔司？除了不杀生，什么戒都犯了个范，被师父踹下山的。说是要在红尘中修行，正金刚怒目之道。好家伙，神仙阵容啊！徐大人让你带这队，怕是想让你去镇场子。总之，万事小心。小心？我现在只想跟他们亲切交流一下。8品对正，江月初，这才几天功夫，
是啊，后生可畏。多谢。写个屁！规矩。他娘的，干了一辈子也没见过升官这么快的。你那队人就在前面，我就不送了，自己多加小心。刘兄，今日多谢。这算什么？大家都是弟兄，说这些都生分了。这份情我记下了。来，压大压小，买定离手了啊！又是小，不叫你个秃驴，是不是出老千了？阿弥陀佛，贫僧乃出家人，赌桌之上全凭佛祖保佑。施主输了钱，可莫要污蔑贫僧清白。这女子好看是好看，来这儿做甚？哪来的小娘们儿？滚一边去！别在这儿碍你家爷爷的眼！阿弥陀佛，这位女施主莫不是走错地方了？此乃镇魔司重地，可不是你这般娇滴滴的女菩萨该来的地儿。刘科、陈通、不厌都在这儿吧？你他娘的是谁？怎么知道爷爷们的名号？女施主找我们兄弟三人所谓何事？莫不是化缘化到咱们镇魔司来了？等等，我想起来了，她不就是前些日子把老赵按在桌子上打的那个女娃吗？哪个老赵？刘晨手下那文贤忠敬，一招都没走过。何止？听说这位是魏大将军亲自挑的人，徐大人亲口说的。就算是我镇魔司同僚又如何？姑娘无故闯入直呼我等名讳，未免太不把规矩放在眼里了吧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敢在爷爷们面前指手画脚？信不信老子今天就给你开了瓢？把刀放下！你他妈！忘了和你们介绍，在下江月初，以后是你们对证。对证，8品官职，一个女人出入镇魔司位极功绩，凭什么？难不成她单独斩杀了名古大妖？开什么玩笑！奉徐长风偏将之令，任命江月初为8品对证。阿弥陀佛，贫僧不就见过江对正，贫僧这就知道江对正绝非池中之物。这陈通是个粗人，您大人大量，先把刀放下可好？这小娘们儿好恐怖的巨力！你在教我做事？不敢，不敢，贫僧绝无此意。都听好了，我江月初不喜多言，也不喜多管闲事。你们斗鸡走狗、饮酒作乐，我一概不管。但丑话说在前头，到了我这里，只有一个规矩，那便是我的规矩。谁若不服不认，趁早滚蛋。若想在我手底下作妖，先掂量掂量脖子够不够硬。听明白了吗？
听明白了，都听明白了。听明白了！操！竟把一个女人吓成这样！可是江大人当面，你是卑职静妖坊小吏李福，早就收到都司吩咐，特在此等候，为大人引路。要说都想当官呢，这待遇。请，大人请，大人可还满意？有劳了。这院子采光好，城东采买方便，城南饭菜可口。好了，你先下去吧。是，卑职告退。这便是我的家了，在这个异世，头一次有了安身之所。虽然来得有些血腥，这么大的屋子，是不是该雇点丫鬟下人？不，江月初，你怎能如此堕落？才8品对证就想享受，这点俸禄连练武都不够。穷文富武，哪怕有百妖谱，平日消耗也是天文数字。如今名古境，光吃饭就要花掉大半工资。以前还能舔着脸去卫青那儿蹭饭，现在，还是老老实实自己买菜做饭吧。武者吃食大有讲究，寻常猪羊肉难饱腹，更难增进修为，得买妖兽肉。什么？这点肉你卖50两？你怎么不去抢？大人，这妖兽肉一直是这个价，寻常猎户不敢碰，只有江湖人敢猎杀。操，50两，抢劫都没这么快。5个月薪水买一块肉，这谁受得了？但我好歹也是8品对证，总不能真去抢吧？罢了，给我切5斤牛腱子肉，再来2只肥鸡。这肉包起来吧，我替他付钱。魏大人，您怎么在这儿？恰好路过。不用，怎能让大人破费？这点钱对我而言9牛1毛。你如今踏入冥谷，正是补气气血之时，普通肉食杯水车薪，莫要省这些身外之物耽误休息。他知道我踏入冥谷了，徐长风没说，或者是他早就看出来。多谢大人。如此照拂，所求为何？罢了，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。这份情，我记下。若是真嫁人，说不定还是个贤妻良母。呸！想什么呢？肉质软糯，汁水饱满，气血增长了1丝，虽不如妖魔血肉狂暴，胜在细水长流。妖兽毕竟不是妖魔，这肉好是好，就是太贵了。看来以后得多挣钱了。江姑娘，且慢！怎么了？徐大人有令，今日所有玄子营对证及以上人马速去正殿，有要事通告。江姑娘，昨日你去见手下那队人，可还顺利？没什么事，江湖人嘛，都硬气。我昨日过去劝了劝，就软了。江姑娘，
这话听起来怎么怪怪的？那些是中郎将，他们衣服上绣的是陇右金青，乃镇魔皮弦的神兽金狮，只有郎将以上才有资格穿这般服饰。那徐大人怎么穿个白板装？对于徐大人这般人物，若无要事，自然是怎么舒服怎么来。啊，懂了，领导特权，以后我要是到了那位置，穿裙子来上班，也没人敢管。既然人齐了，那便直入正题。此次召集尔等，只为一事。玉门关疑似有新的承丹大妖出没。承丹大妖，那是行走的灾厄，抬手便能覆灭一座城的恐怖存在。天字营已去探查，若消息属实，玄字营上下将调派过半人手，随魏大将军亲赴玉门关镇压妖魔。过半人手，倾巢出动，连我这个新进的8品对证，恐怕也逃不掉。这些时日，务必将陇域道内已知妖患悉数解决。玉门关一旦开战，后方若乱，前线必溃。此乃大唐安危之战，容不得半点疏忽。是，这是危机，也是机缘。若是能参战，不知道能斩杀多少妖魔，获得多少道行。只是那是承丹大妖啊！我区区名古初境，这般实力过去，纯属素材。算了，各队队正领了任务便去执行。承丹大妖，若是咱们陇域道的指挥使大人还在，哪轮得到那老给子在玉门关外放肆？指挥使，指挥使乃3品大员，可去年因为新皇登基的事儿，你从京城来的，应该比我更清楚。如今咱们陇右指挥使一直空缺，暂由魏大将军负责。堂堂一道指挥使，说没就没。这世界的皇权政争，怕是比妖魔还凶险。咱们底下人少沾为妙。不过你出生对正第一次带队，除了小心妖魔，更要提防人。人？新皇出力，江湖动荡。前些日子有个偏帐，就被几个江湖门派联手坑杀。若遇绝境，别犹豫，扭头就跑。大不了回来挨罚，总比把命丢了强。这话等于白说。真遇绝境，谁跑得掉？当然，只要不是死得无声无息，司礼自会派人替你报仇。那偏将出事后，魏大人带精锐3天就把那几个门派毒干净了。江湖之人竟比妖魔还凶险，看来得留个心眼。江队长，这是您队下的差事。出任务前需去后院马厩领取赤铜具，另外若有余力，尽量将妖魔尸首完整带回府库，会折算功勋。若不便，也要带回关键部位作为凭证。多谢提醒。黑熊精讲法，开什么玩笑？熊瞎子不找母熊，跑去当和尚。熊瞎子不找母熊，跑去当和尚。疑似半步名古境修为。队长，这差事是不是搞错了？咱们这才怕个鸟！不就是头熊瞎子吗？老子当年干就完了。岂有此理！简直是岂有此理！佛门清净地，岂容披毛戴角的畜生玷污？贫僧今日定要替天行道，清理门户。收拾东西，半个时辰后，后院马厩集合。
干粮、伤药、兵器自备，谁要是迟了，自己滚蛋。城西王土家的婆娘昨晚卷钱跑了，说是上了山，被那熊瞎子迷了心窍。什么熊瞎子？人家是黑熊大师。大师说了，尘世皆苦，唯有皈依我佛，方能得大自在。我呸！一头畜生也配谈佛法？真有本事，怎么不把石头变金子分给穷人？你污蔑大师！我亲眼见过大师一掌劈开山石，那等神威，不是佛法是什么？劈开山石，真的假的？听说比广济寺主持讲的还好呢。放他娘的屁！昨日山下乌泱泱跪了一地，表弟媳妇不管发烧娃，背米上山供奉，这叫他娘的什么福报？他娘的，热的鸟都快熟了。阿弥陀佛，心静自然凉。秃驴，给老子来一口！使不得！再敢多嘴，全都给我走着去！是镇魔司的人，定是为了那头熊妖。官爷，求求你们救救我婆娘吧！官爷，救命啊！我儿子也上山了。各位相信你们。闭嘴！铁石心肠，视人命如草芥，这与魔道妖人何异？几位大人一路辛苦，不知来此所谓何事？妖物。哦，那黑熊精前几日自己便下了山，不知所踪。如今百姓已安然无恙，下官正准备上报都司结案呢。放屁！城门口跪了一地的人哭爹喊娘，你说没事了？阿弥陀佛，出家人不打诳语，官家人怎可满口胡言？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戏耍镇魔司！说，是不是与妖物勾结？冤枉啊！下官哪敢与妖魔为伍？那便说实话。本来是有妖的，只是那是宝刹寺的护山灵兽。昨日宝刹寺僧人找上门，说是要带回山门严加看管。宝刹寺乃佛门圣地，高僧慈悲为怀，连百姓哭求都不闻不问。如今听到大派名头，怕是更要退避散避了吧？这一趟，终究是走个过场了。宝刹寺的人在哪儿？我们在这儿。阿弥陀佛，贫僧在此等候各位施主多时。贫僧宝刹寺慧明，见过大人。这是师弟慧远。你，师弟。哼，钱大人，贫僧想与这位女施主单独聊聊。这……都出去吧。走走走！
别杵在这碍事。宝刹寺，好大的威风！圈养妖物害人，如今想靠名头结果，你们修的哪门子府？原来是落雁山庄那个见不得光的野种，怎么跑这儿撒野来了？你找死！两位大人，使不得呀！和气生财。好茶，此次确是宝帕庙管教不严，让畜生惊扰了地方，贫僧特来赔罪。白银500两，给各位大人接风洗尘。另外，宝刹寺欠大人一个人情。宝刹寺的人情，在陇夷道确实值钱，只要不谋逆，什么事都能摆平。那头畜生可在此地害人？畜生嘛，难免开些荤腥。不过大人放心，都是些山野村夫，死不了几个，绝对不会让大人难做。死了几个？死了几个？天灾人祸，死去的百姓何止千万，大人何必执着？再加500两，1000两白银，加一个人情，既能交差，又能发财结善缘，何乐而不为？我不是好人，为了活命，我杀过无辜之人，那时候没得选，但现在……大人，这是何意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觉得你这人情不太值钱。为了几个泥腿子与宝塔寺为敌，值得吗？镇魔司办案，何时轮到方外之人指手画脚？拿镇魔司压我，便是指挥使在此，也要给我佛3分薄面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今日若识趣，便乖乖滚回凉州府。别说只是吃了几个泥腿子，就算真是我亲手杀的，你镇魔司又能奈我宝刹寺何？老贼受死！莫给江大人惹麻烦。我混迹江湖和加入镇魔司究竟有什么区别？一个是家猫，一个是野猫罢了。这宝刹寺太霸道了，回头得赶紧立个牌位供着。你完了！我宝刹寺绝不会善罢甘休，天上地下没人救得了你。擅自干涉镇魔司办案，阻挠公务，按大唐律法，该当何罪？回大人，情节严重者，可就地格杀。很好，那还不给我拿下！大人，此事需从长计议。宝刹寺根基深厚，贸然得罪，会引来天大麻烦啊！你敢打我！阿弥陀佛，贫僧看你魔障了，帮你醒醒神，不必言谢。臭泥狼的秃驴，敢跟我们耍横！刚刚不是你叫的最凶吗？怎么真让你动手的时候，
反倒唧唧歪歪。放开我！我是戒律院首座的弟子，今天动了我，一个都活不了！师弟住口！大人息怒，师弟年轻气盛，贫僧代他赔罪。只要放我们离去，宝刹寺必有厚报。只要让我活着回去，定要让这女人付出代价。当真要鱼死网破？宝刹寺名古境高手不下数十，更有成丹境长老。不出3日，必有人取你性命。这身皮护不住你一世。如果他们能杀我，就尽管来。斩杀文贤境生物，获得道行15年。斩杀文贤境生物，获得道行10年。2名文贤境武者加起来，竟还不如一头妖物。人族修行虽快，但这暴力着实感人。他真把人杀了，那可是宝刹寺的人啊！这女人是疯了吗？该醒了。此事与尔等无关，若宝刹寺的人来问，你只管如实相告便是。若再装睡，我便让你长眠。那头黑熊，如今在哪儿？还在山上。还在？大人有所不知，这帮秃驴昨日便到了，却迟迟不动手，说是要带回寺中设坛做法，需斋戒沐浴。我看他们就是巴不得那熊沙子多吃几个，好似多吃一天，他们就能占什么天大便宜一般。原来如此，养寇自重，借妖敛财吗？哪座山？城北外10几里，北山破庙。你们2个处理尸体，其他人随我上山。阿弥陀佛，杀人放火金腰带，修桥补路无尸骸。走喽走喽，斩妖除魔去喽！我自诩名门正派，心怀侠义，可真遇上事，除了动嘴皮子，竟不如这一介女流。还愣在这里做甚？还杵在这儿当门神，脸一会儿红一会儿白的，准备唱戏给我看？我矫情，赶紧跟上！是。何为苦？腹中饥饿是苦，身上无衣是苦，求而不得，更是苦上加苦。痴儿痴儿啊，这苦便来自于尔等的贪嗔痴。放下，要放下，只要舍了身外之物，一心向我日日供奉，贫僧自会度化尔等往生西天。大师说的对，我悟了，我悟了。今日便到此为止，都散了吧，明日赶早。
他娘的，还是大哥脑子好使，披身袈裟胡咧咧几句就有吃不完的供奉。杀人吃肉还有秃驴帮忙擦屁股，神仙日子也不过如此。大师，进来。大师，今日的功课，让王麻子家的那个来。这大师王麻子家那婆娘，昨日已经被您开过光了。不过大师放心，那婆娘还有个妹妹，生得比她姐姐还要水灵。小老儿这就去让她给您送来。去吧。嘿嘿嘿嘿，水灵的好，水灵的嫩。阿弥陀佛，没想到这荒山野岭竟供奉着这位爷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管他什么爷，今儿个都得给熊爷腾地方。什么破神仙，若真能洗清罪孽，我改天灭几个庙庙再皈依，看他收是不收。你要是真能诚心悔悟，说不定还真收了你。搜。谁在外面？不是说了明日再来吗？别来打扰本座的功课，滚！看我做甚，还要我教你们怎么做？懂了。操！畜生！谁他娘的干坏了本座的好事？镇魔司？怎么，慧明没和你们说清楚吗？我靠你祖我！看来是没说清楚。
本座今日不与你们计较，莫要不识抬举。怎么会？我可是半部名骨，哪怕他是妖魔，也不至于差距如此之大。哼，怎么还不走？莫不是还要我请你出去？若非如今归顺了宝刹寺，不想惹一身骚，这几个不入流的小卒还不够我塞牙缝的。不知死活的东西！本座与文贤之境蹉跎几百年，只差一步便踏入冥谷。冥谷之下，我无敌！这声音筋骨齐鸣，这是实实在在的冥谷境。一个17、18岁的冥谷境，开什么玩笑！饶了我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别！杀了我！有种就杀了我！我以为你们妖物会很喜欢这样。阿弥陀佛，杀生为护生，斩业非斩人。这便送你上路。击杀文贤境生物，获得其道行360年。又有新妖物，收录。成功魔影黑山雄君，获得妖物馈赠。风口步气法黑山雄君独门横练功法。竟是横练功法，淬炼肉身，刀枪不入，同境界下几经无敌。只是修炼极苦，且需要海量资源。这女人太狠了。收拾一下。拿着，回去交差。队长，这还有一个。没气儿了。原来如此。面对百姓哭求时的冷漠，或许只是不想给无谓的希望。镇魔司能杀妖，却未必能救人。天色不早，你们先下山回县衙。是。宿主江月初，境界冥谷中境，道行185年。冥谷中境，
这熊妖倒也没说大话，根基确实完美。若是天下的妖魔都这么懂事，日子就有盼头了。道行还剩185年，根本不够用。虎山神、狼妖、猪妖、熊妖都在嗷嗷待哺。队长，这是从那2个秃驴身上搜出来的。拿着给弟兄们分了吧。队长，这太多了。阿弥陀佛，队长赏的拿着便是。这钱不好分，不如每人100两，剩下的回凉州府去醉花楼，大家乐呵乐呵。嘿嘿，听人说醉花楼新来了几个胡人们，那个比头还大。我不好这口，我不用。刘公子是斯文人，不喜欢庸脂俗服。到时候我用2个就是。江队长，您看，要不也一起？听说那小罐儿，个个唇红齿白，身娇体软。滚！得嘞。虎啸镇魔刀圆满，终于圆满了。这风口故气法果然霸道，连镇魔司的制式横刀都伤不了分毫，以后站着让人砍，怕是也得费上一番功夫。这么大雨谁会来？徐大人。屋内说话吧。大人请坐。你这里倒是清静。卑职一人居住，清静些好。你平日喜欢做什么？无非是练练武，看看书。哦，不知都看些什么书？杂七杂八，什么都看。那可曾听过镜花水月，4位奇女子？不曾。那岁寒三友呢？不曾。那大人您说的这些卑职，都未曾听闻。你倒是个有趣之人。罢了，今日前来，并非是为了闲聊。说说吧，宝刹那边是什么情况？卑职在河川县杀了2个宝刹司的僧人。为何杀人？阻挠办案，勾结妖魔，对朝廷不敬，按律当斩。好一个按律当斩！你可知宝刹寺在陇右道是何等存在？你就不怕？卑职是镇魔司的人，杀的是勾结妖魔之徒。若是司里护不住我，那卑职也无话可说。看看吧。校尉，七品。宝刹寺的事，魏大人已经压下去了。与其在凉州府等着麻烦，不如去玉门关避避风头。你手下那队人一并划入先锋营，归你调遣。先锋营死伤最重，功劳也最大。
是福是祸，看你自己本事。多谢大人提携。你这院子太过清静，少了些人气。若不嫌弃，明日可去我那儿领些花草装点一下。是。先锋校尉7品，月俸40万，这升迁速度简直像开了挂。玉门关，风险越大，道行越多，富贵险中求。一晃来陇岳7年了，本以为能杀出个朗朗乾坤，如今却困在这四方城里。大人，府上送了信来，老爷和夫人问您今年除夕可要回京一趟。回京吗？盯着我的人太多，我若一走，他们怕是睡不安稳。你说，我还有机会回去吗？你说我将她升为校尉，可否不妥？大人，江姑娘虽有功绩，但毕竟资历尚浅，又是女子，还是罪臣之后，这般火速提拔，难免有人不服。京城那些镀金的世家子弟也没这般速度。但你可知，我一开始甚至提议直接升他为郎将。郎将，那是6品，统兵近千。大人您，魏大人觉得太过惊世骇俗，这才委屈他暂任校尉。合着您二位还真商量过？大人，这究竟是为何？此女心性、手段、天赋皆是上选，但最关键的是其身份。身份？江巡不过是个从3品的礼部侍郎，如今还是阶下囚，能有什么特殊身份？我父亲早年与江巡有交情，曾听过一桩密言。江巡在江月初出生前2年，曾因意外伤了身子，早已失去生育能力。难不成那江月初是先皇的？这也只是猜测，或许江信治好了隐疾，又或许得了先皇青睐。但这桩密文，听过便是烂在肚子里。如今新皇登基，多嘴便是自寻死路。卑职明白，绝不多说一个字。那头承丹大妖自关外妖国，血脉不凡。他若能在玉门关活下来，往后这大唐镇魔司必有他一席之地。我倒是很期待他能走到哪一步。天子营回来了，玉门关的事是真的。承丹大妖，我操，还真是！听说折了2个兄弟才探清底细，血脉尊贵，不是山野精怪能比的。承丹境到底有多厉害？多厉害！冥谷境顶天祸害一线，一旦入了承丹，呼风唤雨，搬山填海，虽有些夸大，但覆灭一座小城，轻而易举。那咱们岂不是怕个鸟？吃的就是这碗断头饭。魏大将军领队，天塌下来有高个子顶着。听说了没？玄字营新提了个校尉，还是个新人，那个女娃江月初。什么？那个刚来就把人按珠子上打的？这才几天，何止啊！听说他在河山县宰了半部冥谷的妖物，还顺手把宝刹寺2个和尚剁了。开什么玩笑！老子卖命10年，还是个8品。她一个黄毛丫头，凭什么？还没领过俸禄就当校尉，还是先锋营？凭什么？或许是凭那张脸蛋儿吧。是宋人宋校尉，陇右宋家的人。一个乳臭未干的丫头，
杀个把小妖就能一步登天，诸位心里就没点想法？我可是听说，昨日徐大人亲自去了他那净妖坊小院，待了足足半个时辰才出来。我就说嘛，英雄难过美人关，咱们拼死拼活，不如人家村上卖力。咱们这镇魔司迟早要……你塔塔的嘴里喷什么味儿？是江月初下那队人。我倒是谁？原来是江校尉养的狗啊！我滴了个滴！我说去你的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也敢在背后嚼我们大人的舌根？平日里你是校尉，我们忍了。江大人凭真本事杀出来的公鸡，你竟敢说是靠皮肉上位？老子这条命是江大人救的，你也配提他？阿弥陀佛，我等弟兄是个粗人，您大人有大量。只是江校尉如今乃我等顶头上司，更是徐大人亲密，您这般在背后非议，传出去，怕是不太好听吧？还请收回方才的话，给我们江大人道个歉。我便站在这里，你待如何？如何？找死！陈通，一群不知死活的狗东西！都在这做什么？你这是？没事儿，方才与人切磋，不小心输了。打输了又不丢人，技不如人，回去多练便是。扭扭捏捏，跟个娘们似的，怎么这般小家子气？行了，收拾收拾，随我去营房。江校尉，你这手下可了不得。他们方才甚至还敢问我算是个什么东西。你是何人？在下宋人，忝为玄字营校尉，家父乃是陇右宋氏家主。陇右宋家盘踞凉州100年的大族，完了，江大人这下怕是要被我们害得低头赔罪了。是吗？我也不是不讲理之人，只是这司里终究要讲个长幼尊卑。今日是我脾气好不计较，若是换了旁人，所以，你算什么东西？这怎么可能？我也是鸣骨境啊！那一脚的力道，根本不是气血勃发那么简单。他的肉体强度，简直是个怪物。罢了，打不过，完全打不过。反正他进了先锋营，去杀城南大妖，9死1生，我又何必跟一个死人计较？
不愧是徐大人看中的人，江校尉实力高强，佩服。服就把嘴闭上，还愣着做甚？迟到扣你们俸禄。是。想必你们也都知道了，玉门关有承丹大妖出没，魏大将军亲自领队，而我被任命为先锋营校尉。先锋营是什么地方，不用我多说，我也不能保证能让你们每一个人都囫囵个的回来，所以我给你们一个选择，想留下的以后便是我江月初的弟兄，想走的现在就可以去文丽那儿报备，没人会为难你们，更没人会说你们是孬种，毕竟命是自己。江校尉，不是小的怕死，是在家里还有个80岁的老娘和几个嗷嗷待哺的娃儿。我婆娘刚怀上，我想活着看儿子出世。你行了，想走的去吧。人各有志，强求不得。从今日起至出发前，不必再来司礼报到。该陪娘娘的陪娘娘，没家没口的就去喝酒赌钱逛窑子，这是预支3个月的俸禄，不够再来找我。你们说大人平日都做什么？大人让咱们去快活，自个儿却跟个没事人一样，他就不怕？那可是承丹大妖。大人没啥消遣，昨日请他听曲儿，大人一脚踹飞我。哼，一群粗鄙匹夫！大人乃女子之身，心性高洁，岂会与尔等为伍，沉迷于酒色财气？大人闲暇之时，或许是在品茗读书、抚琴作画，这等雅事，你们又岂能懂得？不过10几天未见，竟有些恍惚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咱们新上任的江大校尉。怎么，当了官架子也大了，连我这的饭菜也入不了您的眼了？魏姑娘说笑了，这几日公务繁忙。行了行了，知道你忙，大忙人。先进来吧，我兄长还在外有公事，待会儿便回来了。你瞧瞧你现在哪有半点姑娘家的样子？这几道口子是练刀留下的吧？好歹是个姑娘家，怎能如此粗糙？别动！这是我用玉绒花和雪蛤膏配的，最是滋养皮肤。你这丫头底子这么好，偏偏一点都不知道爱惜。你那个点心思我还能不知道？不过是懒罢了。你的事我听说了。我兄长他怎么能让你去玉门关？先锋营是什么地方？承丹大妖，那是名古禁区送死的地方。魏姑娘，没事的。怎么能没事？你才来几天，凭什么让你去冒这种险？不怪魏大人，是我惹了事。大人许是想让我去避避风头。什么麻烦能比得上去玉门关送死更麻烦？你怎的比我兄长那块木头还要倔？魏大人，哼，你们镇魔司的大人物们有正事要聊，我一个妇道人家就不在这碍眼了。我又怎惹他了？此次唤你过来是为2件事，其一便是邀于玉门关一事。玉门关那头妖物并非我大唐本土的山野金贵，乃是从西域妖庭流窜过来，真身是一头白猿。白猿，虎山神记忆中接见的一员，是巧合吗？此妖自号平天真君，手下聚集数10头大小妖物，声势不小。天字营曾派人前去交涉，结果一死一伤。天字营，与你说这些是让你心里有个数，
你为先锋营校尉，职责是为大军开道扫清小妖。真遇上了那头白猿，你无需出手，更不可擅自出手，自有我等顶在前面。卑职明白。至于其二，此乃万壑归元经。你入司时日尚短，未曾想过镇魔司多少俸禄，却要去玉门关那等九死一生之地做马前卒，司里总归是有些过意不去。这门合丹之术，便算是提前赐予你的赏赐。万壑归元经，合丹之术，武道一途，文贤明骨，说到底不过是熬炼气血、淬炼筋骨的功夫。可若想更进一步迈入成丹之境，便不是光靠苦炫与外物能达到的。最为关键的，便是这合丹之术。所谓合丹，便是要将武者一身的精气神三宝，以秘法融于一炉，炼化为一颗武道金丹。此丹一成，举手投足皆有莫大威能，与明骨境已是云泥之别。原来如此，这便是成丹境的奥秘。像这等合丹之术，除了我大唐朝廷，便只有那些传承百年的名门大派、玄门世家才有所掌握。任何一个无根无凭的江湖武者，明骨境便是顶点。想要迈入成丹，除了效力朝廷，便是依附世家。果然，谁掌握了渠道，谁便掌握了话语权。多谢大人。这是你应得的。这些日子你好生准备，若有时间，将这合丹之术参咬一二。至于出发的时机，徐长风会通知你。是。今日便留下吃顿便饭吧。青儿那丫头随我自京城来到这风沙之地，性子又静，也没什么朋友。你与她年岁相仿，她倒是很喜欢你。那便叨扰了。月初多吃些，瞧你瘦的。习武之人，气血最是重要。够了，够了，魏姑娘，在家就吃不下了。兄长，月初好不容易来吃顿饭，你怎的就跟个闷闷葫芦似的？玉门关风沙大，多备些干粮和水。吃饭呢，说这些做什么？扫兴。童子给力点啊！除了金手指给予的武学，这门功法能不能录入面板？若是不能，光靠自己练，怕是要几10年。可要想成丹，又绕不开这合丹之术。操，不会真不行吧？获得万壑归元经未习得。有用！如此一来，通往成丹路上的最大关了，算是迈过去了。那便是玉门关了。走吧。来者何人？镇魔司先锋营校尉江月初。校尉，竟是个女娃娃，原来是真的。娘的，怕是来镀金的。别他娘的胡咧咧！上头下的军令，想掉脑袋吗？开城门，快！可是镇魔司先锋营的江校尉。是我。末将乃玉门关守将麾下都尉，姓周，在此等候多时了。营房已经备好，请随我来。
有劳。在下王贺。李贵，大军未至前，我等职责便是守好这玉门关，严防妖魔潜入。待大军抵达，先锋营为大军开路，煽动者斩，违令者斩。都听明白了？明白。江校尉，咱们就这么干等着？那妖物既敢立府，必有探子。末将以为，不如主动出击，探探虚实，也好过在此睁眼瞎。你是校尉还是我是校尉？军令是的，你想违抗军令？不敢。很好，王队正，休整片刻，你带一半人负责东城巡防。是。李队正，你带剩下的人负责西城。是。其余人随我居中策应。都去吧。我呸！一个乳臭未干的黄毛丫头，也敢在老子面前指手画脚！李队，咱们何至于在这儿干等着？不等还能怎地？那是校尉，军令如山。江校尉只说严防妖魔潜入，可没说发现了踪迹不能追呀。咱们就说在城中发现了潜伏妖物，一路追击出城，事急从权嘛。军令终究是军令，若是被抓了把柄，若是真有所获，功劳竟是咱们自己的；若是没什么发现，悄悄回来，谁又知道？总好过坐以待毙。他娘的干了！陈军，动静太大，大军将至，咱们是不是先回妖亭？吾儿尚未归来，如何回去？真君，不过一头小小虎妖，何必挂念？这么多天没动静，怕是早就死了。咱们再去寻一头便是，何必为了个畜生与朝廷死磕？您乃妖廷贵胄。你们有过这种感觉吗？当年我于南山瀑布下读书初见他时，不过一头寻常走兽。我看着他长大，教他识字、读书、刀法，看着他青出于蓝是什么感觉？我与他未有师徒之名，可早已视若己出。我此次奉命重返故地，本该了却旧事便回。可若是连孩儿都寻不回，位列高位又有何意趣？吾儿不归，吾如何能归？便是将这陇右翻过来，我也要找到他。若是死了，我便在此踏平玉门，荡平陇右。